给娃做饭啦。日常检查我老公有没有认真刷奶瓶。新的喝完1罐了，还没有转完，目前感觉还可以，最起码娃不便秘了。哈哈哈，出水和摇奶一起的，还挺好玩。让我老公喂饭，我拆罐新的。把剩的底倒出来，这个罐子才用了3、4天，这次不洗了。满满登登。又剩了一丢丢，和旧的倒在一起，先喝旧的。